本周新闻摘要：故宫亚洲艺术节南院登场，假日免费参观；越南新著名描写姐妹血泪故事，获移民宫文学奖首奖；新二代深化语言优势，返乡秀流利外语受故乡人赞赏；新著名免费电脑课程，一起斗阵来 VR； 高市第22处新著名社区据点成立，拥抱湖内新住民家庭。欢迎收看 NIA News。 为扩展台湾国际发展空间，中央政府除持续推动西南向政策，教育部也将新住民语纳入12年国教课纲，并订定补助高级中等学校新住民子女国际交流作业要点，鼓励高中职新住民子女学生进行国际文化参访，期盼借此深化新住民语言潜在优势，提升国际发展更大的竞争力。国立台南高商向教育部国教署争取补助108年赴越南进行新住民子女教育与文化交流活动，获核定通过。日前由该校图书馆主任带领师生共18人出发，飞往越南胡志明市参访。其中观光科李同学因曾在胡志明市读小学，加上平常也勤于和妈妈学习粤语，已具备流畅的粤语能力，参访时让越南当地接待人员相当惊艳，表示相当亲切，也深赞李同学未来前途发展一定不可限量。2019故宫亚洲艺术节今天在国立故宫博物院南部院区登场，即日起到10月31日期间，假日免费参观，包括展览、讲座、电影、文化体验及美食市集等，民众可从不同层次了解泰国文化。故宫亚洲艺术节今天由泰国国粹恐惧演出揭开活动序幕。恐惧是泰国面具舞蹈剧，融入优美舞蹈、乐声及耀眼服装，远景在宫廷传授。公元2018年，联合国教育、科学及文化组织登录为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。故宫南院表示，10月故宫欢度院庆，故宫南院太好康，全馆假日免费参观，平日民众旅游两人同行一人免费，持泰国护照两人同行免费参观，欢迎民众把握机会感受泰国文化魅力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周再见。